的是，苏伊士运河现在真的大排长龙，大排长龙的原因是因为长荣的长次号现在还卡在这儿，还没办法动。那么目前一个好消息是，苏伊士运河的这个管理当局已经讲了，目前他们不是有一艘小这个挖土机在这边一直挖一直挖吗？挖了三天之后，现在终于完成87%的挖沙量。那么呢，现在他们讲了，必须要挖多少才有办法动？来。画面 take 一下，下面一点点哈，有15,000到20,000这个平方公尺深度呢，还要挖12到16米这样子的一个体积，相当于8座的奥运泳池，得挖出这么多的土，才有办法呢，把它原本卡在这边的泥土以及这个泥沼呢，把让它脱困出来。那么现在预计很有可能今天晚上是有机会让它动起来的，所以日本船东呢，现在就已经说目标是今天晚上让这一艘大货轮给脱潜。所以救援行动呢，现在他们已经先派出了2艘的挖泥船，9艘的拖曳船，要把这个船拖动，不是这么容易，毕竟这么大一艘船，还有4具的挖土机，现在大家开始全力开工，希望赶紧让长次轮来脱潜。但是呢，另一个重大进展是什么？是发现大家纷纷伸出援手了，要包括了美国，美国说他们已经跟埃及当局呢在好好的联络，最主要是他们也有船卡在这儿啊，所以动不掉啊啦哈，赶紧说要派出团队来帮帮忙，说他们有很多精密的仪器可以使上力。而另外还有土耳其，土耳其则说了，他们有一艘船，说是能够解决这很多市面上其他国家看不到的问题，他们这个救援船是可以提供协助的。但是也有人呢，想要趁机来推销一下自己北方的海路，俄罗斯就希望大家之后如果苏伊士运河发现这边可能比较窄，有点状况的话，大家不然往北走试试看怎么样。但不论如何，现在呢还是有上百艘的船都卡在苏伊士运河这边，大排长龙的排队，希望赶快把这一艘长次轮给拖走。所以荷兰的救援团队，也就是日本船东求助的这个团队呢，现在已经派出了西式挖泥船，说每小时呢要吸出2000立方公尺，用这样子的一个吸沙土的速度，希望可以快点让这个剧情给落幕。长龙货轮长次轮搁浅，救援工作持续进行。苏伊士运河管理局公布最新画面，只见救援团队分秒必争，想方设法要协助长次轮脱困。而经过连日的努力，传出船头的清淤工作已经大致完成，预计要挖出20,000立方公尺泥沙的作业也已经完成约87%，进度能超前，主因是有秘密武器出动。不再只靠小怪手挖掘，荷兰精英救援团队紧急调来这一艘西式挖泥船，以每小时吸出2000立方公尺的沙土，快速排除大量淤泥。不止荷兰团队，试图修补中东关系的土耳其也愿意出动大型搜救船，要协助拖出长次轮。就连美国也表态愿意出手相救。We've offered U.S. assistance to Egyptian authorities to help reopen the canal.家具业者 IKEA 就警告，商品供应链可能因此受阻。面对全球货运瘫痪危机，俄罗斯则是趁势宣传北海航线，强调能让前往亚洲港口的西方船只缩短15天航程。在苏伊士运河无法通行下，无疑是另一条可供选择的替代路线。记者综合报道。好，网络上大家也开始在讨论了，说这个我甚至是没有办法念你的名字，因为你是很多的符号。他跟我讲说呢，长荣建功了，卡住了全世界啊，确实啦哈，这样很多人都看到这个长荣的标志，在这一次呢，真的是让很多人头有点痛。还有谁呢？还有这个 DH 他在问说，长荣的船长会失业吗？基本上是日本船东，所以负责要赔钱的，可能比较担心的是日本的船东啦，好不好？以及呢？这个 Post Blue 说，这个是愚公移山的励志故事，看得很感动。好，应该是玩笑话了哈。但是确实，现在的这一起苏伊士运河卡住的事件，已经让全世界都在看，大家都有船卡在这边，都在等什么时候状况可以排除。也有人说他们想说，那这边走不了的话，不然我们往南绕，走好望角好了。但是也有人说，在这一条往非洲这边绕的道路，可能是会有海盗的，海盗据说呢，这也都准备好了，磨刀霍霍，所以改道是有危机风险存在的。但是呢，
再看到另一则新闻，就会发现，哎，埃及最近真的还蛮多事的，多事之秋呢，说一波未平又爆灾难了。这是在今天埃及发生的一个重大的交通事故，两辆火车对撞，造成至少有32人死亡，160多人受伤。那么初步研判，酿祸的原因是因为有人触动了前方列车的紧急刹车系统，后面的车子来不及刹车就直接撞上去。但是到底是谁动了紧急刹车，当局说一定会严查。عايزين الوزير يجي يشوف المناصر دي مش عارفين نطلع الناس من تحت الدورة حرام ده كده ده كفر يا رايح حرام حرام شوف الأطفال عايزين الونش الونش هنقول في أسيوب والناس ميتة مش عارفين نطلع حي